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river， 没错，又到了我们 Zuba 动物王者的时间啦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今天的目标一样是吃鸡啊，因为上一集被打的有点凄凄惨惨，太可怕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要用我们的小狐狸啊去吃鸡，好不好？然后它在发表情，好可爱哦。原来可以发表情，那我们就一样接近一个动物管理员，去人少的地方。这里人怎么那么多？快跑哦，快跑哦！开玩笑的吧？他拿到弓箭了，什么鬼？他拿炸弹了，我什么都没有。然后这游戏开局真的是很刺激耶！完了，管理员不要理我，不要理我！我们去草丛里面躲起来，然后顺便开闸。这样比较不会一开始就直接被发现，然后被杀掉。然后我后来发现 ，Oh my god， 怎么是你们？这里我直接贴身对他开这个枪了。他到底在哪？不见了。他突然消失了。我找到你了。这里看到他残血就一定要追上去啊！哇，这里被偷袭，那没关系，我们拉一点点。可是我们还是要打，因为我们血已经够了。OK，double kill。这里我们偷个补包，然后他是1等的，所以可以打，可是要躲一下炸弹。他一定也在偷补包，被发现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们直接炸弹。他有补包，他用补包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。这里火圈要来了，我们也没血量，所以我们一定要跟他打到底。他血量有点满，还有护盾。完了，算了，先拉掉吧，拉掉再说。哦，这里遇到一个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面。它是5级的小狐狸。哦，这里也是5级的小狐狸。Oh my god！ 记得那个狐狸的被动一定要留着躲炸弹用，不然你被炸到这样，有狐狸的血。哇，第9名，没事，我们继续。我觉得打这个游戏啊，就是需要锻炼一下，毕竟还不熟悉嘛，所以我们就锻炼一下，应该可以得到。好，我们有一个新角色，可是目前我还是想要专精一下狐狸。那我们继续好不好？继续，我们今天的目标也是吃鸡啊。这里我们就找那种人烟稀少的，哇，直接开始，先捡炸弹。这里是管理员，是管理员，那没事。我们就是要透过管理员先浓缩我们前期的角色，好不好？可是很多人也会同样的来抢关，所以这里会有一波大战。我抢到补包了，那快撤退了。我记得狐狸好像有一个优点是它捡东西很快，这里直接大力战，他是穷追不舍哎，他到底为什么要一直追我？快跑！完了，这场开局又这么不逆风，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先去。感觉起来比较没什么人的地方找这边的管理，算了，不要，不打架，他跑来送食，不是啊，可是我也会死啊！哇，没事，我们继续，我们很好，立即打开这个黄金宝箱。又是他，怎么都是他啊！全部立即打开算了，这样感觉获得蛮多的。立即打开，那我们继续吧，没事的，我们再接再厉。哇，超多人啊，45个人啊！我觉得我们真的要想办法前期先躲起来，不然就赶快先去找管理员，不然我们刚才找太慢，看到人。近身贴他，再炸一个，要单杀了！
兄弟要单杀了吗？好，我们这里避战，前期避战，我们不要贪那个管理，我们就当一只孤独的野狼，孤独的野兽，蹲在这个草丛里，谁过来就给他一套这样。然后这个炸弹可以拿来探草，蛮方便的。就是这个游戏视野也很重要，跟传说对决一样。好，那我们静观其变吧。太笨了，太笨了，可以单杀他，但是会耗自己的血。所以我们先进场。所以我们要单杀了。出来的时候立刻用一个散弹枪，带一个弓，对。然后我们这里避战嘛，我们状态不错，所以就避战。看一下还有几个人，还有16个人，不值得让我在这里耗费这个血量。剩11个了，剩14个。火圈要过来，我们沿着火圈避战。这栋屋子的出口可以堵一下，说不定有人。果然出来了。这里我们不急着吃补包，我们先用这个血量bait他，让他过来，然后进行一波拉打，把他打残之后补包上去贴，然后一个所以在水不能攻击，所以要赶快上岸。上岸之后就可以用我们的手持优势，然后回去捡这个补包。这里我们就躲起来了嘛，这个圈已经够小了。这座桥只要有人过来，他就是直接被我一套接着。然后我们先用炸弹探一下我们附近的草丛有没有，有看到我上方有没有？记得你在草丛中攻击的时候，你的视野也会暴露出来，所以对小心一点。所以直接冲上去给他一个 surprise。好，我们把它堵在这个桥后面。可是我觉得要追。我们先躲角落，先让他们这里他直接过来，我们没办法。哇，完了，我们闪身到什么地方？第3名 ，Oh my god！ 有点雷啊，真的有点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来升级一下我们的角色吧。这个游戏耗费强大的精神力量，你懂？还要10张呢，直接打开了，给我3张吧，不要再给我他的了，好烦哦！要的都不给，要的都给。到这个活动之后再研究，没事，我们继续。我们今天一直打。反正我们就最近都拍这个啦，然后接蓝呢也会继续拍，不用担心哦。但是目前这个新奇的游戏啊，确实是使我着迷。它已经15等了 ，Oh my god！ 这真的是大魔王等级的。哦，我这里弓没有瞄好，有点小失误。技能。这里狐狸追狐狸真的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。这里限制走位哦，他完了，直接一个近身 ，OK， 完美，直接一个近身散弹枪。这里我们一样贴着边走，因为我们这样遇到的人相对来说会比较少，然后我们也可以确保我们打完他有这个补包可以回血，这样就够了。就是找那个想要躲起来的啊。一旦参加那种中间的混战，就会很容易就死掉，或者是血线就会被耗得很低，那其实不太好。我们每一场的
小要求就是怎么讲，前10名，然后当然是每次都要拼第一啊，但是至少都要在前10。所以我们前期先归对我们2个目标都是有很好的帮助。这里我们看一下它的火灾从上面缩下来，那其实没什么问题，我们就在这里静观其变。哇，这里有黄金的，完了，炸开，要裂开喽！哇，一下它就没喽，裂开，好走动 ，Oh my god！ 这到底是什么角色啦？太凶狠了，这个等差无情下课，谢谢。哇，震撼教育。15等不好惹，15等不好惹，拜托这场少一点人。这个是非常可以的吗？这场少一点人，好，我们就躲在这里好了。然后他们都选管理员的那个位置啊，心累啊，遇到鬼啦！这场一样45了。从边边途径，我觉得我们就，哦，他怎么知道我？哦，可以哦，啊，他是管理员呐，那边这么认真应对。那我们基本上算是无损拿下这个补包，非常的赚。接下来我们就绕着这个地图的边缘去走，好不好？一边拿物资，一边找落单。哦，又遇到一个管理员，直接近身轰烂。遇到玩家，这里我要思考我要怎么做。我先用弓消磨他的元素，这里直接丢一个炸弹，限制他走位进来贴身，然后等中冷却，直接一个，哇，他补血了，我们也补一个，然后这里先退掉。我们先逃离火场，这边直接一个剪头，对，好球，然后把他的武器都捡一捡嘛。这只我觉得可以杀，再思考一下，想想看呢，兄弟，还在水里呀，该出来啦。看这个，没关系啊，狐狸捡。我们策略一样啊，绕着边边走。哇，自己跑来跟我玩，还不错，我喜欢。完了，哦，中，下课，谢谢。这里遇到这个是近战。先逃离火场 ！Oh my god！ 不要！别过来，兄弟！在那里被我爆！兄弟，不是，有话好说。木桶流啦，兄弟！啊，这里。遇到这个在打架的，好了，我时间帮你上，输赢了，我们再一场好不好？哎呀，太悲惨了。哦，怎么都是这只啊？立即打开它会发现的事。有不错，送我一个狐狸了，我喜欢。好了，我们今天打最后一场吧，有够难打的。太难啦，兄弟！那如果你们想要跟我记得这个游戏有多人模式吧？等我之后练强一点，你们可以找我一起玩，是非常 OK 的，非常欢迎。可能就可以打个观众场，然后剪片这样。
应该不错吧？是吧？可以的。你炸管理员，我炸你，兄弟！你还想贪？还想贪吗？真的要贪吗？完了，是我贪的。先把这个弓捡起来。我们有一个补包，所以我们这个血线可以贝特吗？贝特。哇，这个血量贝特有，不要被炸到，不要被炸到。血量贝特，然后等下出去一个大。注意哦，炸一个。这个弓准一点，对。单杀，谢谢。这已经转型成技术台。这个木桶啊，有时候会是隐身的，所以呢，小心一点。木桶，炸不到，啊！进草丛之前，尽量先探一下。不探草的，永远都是那个被蹲的，你知道吗？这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更好的东西。看来是没有什么。这两个木桶很可疑啊，bro。没事，他跳进来了。这里我们还没暴露我们的行踪，所以先闪。呀，他被我们蹲到了，可是我们也扣了蛮多的血。好，没事，我们把他打掉。我这个木盾转，不要！冷静啊，兄弟，大猩猩兄弟，冷静啊，兄弟。他怕不起来，但这个盾也得有够烂。一个永恒行动，也是我们不需要急着杀他，真的不需要急着杀他，我们可以杀他后面那个人。哇，激战！我还有一个要打，哇，第3名，不错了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订阅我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